特别时间，特别事件，特别试点，特别关注。各位好，您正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与北京电视台新闻频道同步为您直播的特别关注。首先，让我们来特别关注台湾复兴航空空难的最新消息。那么，截至4号19时，事故已经造成了31人死亡，15人受伤，另有12人失联。此外，在这架失事客机坠河的过程中，机翼撞到了正在高架桥上行驶的一辆出租车，造成出租车司机和一名乘客受伤。事故发生之后，党中央、国务院高度重视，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迅速作出重要指示，要求尽快准确掌握相关情况，积极协助开展伤员救治，做好家属安抚、善后处理等工作。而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也作出批示，要求有关方面与台湾加强沟通联系，尽快核实机上乘客伤亡情况，根据需要提供必要帮助，同时做好大陆乘客家属的信息通报、安抚和善后等工作。中央台办获悉后，立即启动应急机制，协调中国民航局、国家旅游局和福建省厦门市紧急处置，联系台有关方面了解事故情况，并派工作组到台抓紧开展相关工作。这是事发当时行车记录仪拍摄到的视频。从视频里我们可以看到，当时这架客机几乎是直接从天上栽下来的。可以看到坠机前飞机越飞越低，随后为了躲避一栋大楼撞到了高架桥上，现场险象环生，机身也因此断成好几截。据台湾媒体报道，失事航班系台湾复兴航空的 ATR-72 客机，为小型民航机。这架飞机于2015年2月4日上午10点52分从台北松山机场飞往金门，10点56分左右因故迫降于基隆河附近。据报道，机上共有53名乘客，其中51名大人，2名小孩，另有5名机组人员。乘客中包括31名大陆乘客，来自厦门航空国际旅行社和厦门旅游集团国际旅行社，他们原计划经金门返回大陆。事故发生后，国台办、海协会都在第一时间启动了应急机制，与台湾相关部门进行了工作磋商，表达对这起事故的高度关切，希望台湾方面能够全力营救，并第一时间进行信息沟通。目前搜救工作正在紧张进行之中，从航拍画面中可以看到，机身断成数节淹没在水中，残骸遍地散落。而如何破拆飞机是现在最大的难题。根据天气预报，这几天的天气情况对救援来说是一个极大的挑战。值得注意的是，在飞机坠毁前，飞行员曾发出3次求救信号。根据台湾媒体的消息，失事的复兴航空 ATR-72 飞机相当新，机龄还不到1年，1月26日，也就是10天前才刚刚进行过例行维修。而就在昨天晚间，救援人员已经把客机机尾部分打捞上岸。而据前方记者就报道，现在救援工作仍在进行当中。的搜救工作还在持续。那么，透过身后这个事故现场的画面可以看到呢，现场其实军方呢持续在一早派出了一些橡皮艇呢，持续的进行一些打捞的工作。不过到目前为止，似乎还没有新的发现。那么，透过现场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呢，由于这个河水可以看到非常的浑浊，虽然它并不深，但是能见度相当的低。军方也不断的派出一些的潜水员呢下到这个河底里头，因为现在整架飞机除了机头和机尾的部分之外呢，据说还有机翼，还有一小段中间的部分还在下面。那么也不排除还有个别乘客的遗体呢，可能还会卡在里面。那么军方也没有放弃这个搜救。搜救还在持续，但是最担心的是否有一些乘客在飞机坠河的瞬间由于这个机体已经断裂变形，会被弹出机窗外，那么会沉到泥沙里头，甚至呢有一些会随着这个河流已经飘到下游呢，也有这种可能，这个都需要时间来搜救。不过目前军方还是没有放弃努力，尽管今天的天气实在是相当的不好，能见度很低，而且那个气温下探8度，对于台湾来说是相当寒冷的天气，那么这对于整个搜救工作呢都造成一定的困扰。
而台湾复兴航空客机坠河之后，当地的民间各部门也是通力合作，许多救援人员都是冒着低温自发来到现场，积极开展救援工作。救难人员穿着潜水装，从机舱外部破坏出的大洞，小心翼翼进入机舱。但是机舱内部实在是太暗了，只能透过救难人员的头灯进行照明。剪刀，不要潜水刀，要剪刀。这些救难人员都是自发性，顶着低温来到现场。从救难人员的角度，近距离直接观察机舱内部，可以看到所有的飞机座椅都已经撞击到变形。机舱内部也因为机头斜插入河里，所以水位非常的高，杂物和垃圾就这样飘在水面上。救难人员不敢怠慢，把握机会救出机舱内的乘客。但是因为泡在水里面太久了，部分乘客已经没有生命迹象。来，小心哦。不过，因为机舱外部破坏出来的洞非常小，救难人员一次只能抢救1名乘客，进度有限。经过1整天的持续搜救，救难人员总共救出46名乘客，其中31名乘客死亡，15人受伤，只剩12人待援。因为民间公部门搜救人员通力合作，让搜救工作持续有进展。而对于有关伤员救治的情况，台湾忠孝医院今天早上8点50分是召开了新闻发布会，我们一起来看前方记者发回的报道。目前从这个15人的伤者来说呢，在这个忠孝医院这边接受治疗的是有6位的伤者。那么这6位伤者中，其中是5位在住院接受治疗，而其中1位呢是他们正在住院的这个患者里头一家3口里面的父亲，他是从其他的一家医院就是听闻自己的妻子和孩子在这家医院以后就是赶过来的。然后那么在这个5位住院治疗的患者当中呢，这个母亲是左前臂有骨折的现象，那么预计呢是在今天中午会接受手术，而这个孩子呢是目前只有1岁左右，他的这个情况呢还是算比较稳定的。那么此外，在这个忠孝医院这边还有1名的大陆自由行的游客，那么他呢是情况这5个人里头情况最为严重的一个，他的是目前正住在加护病房，身体上呢是有多处的创伤和骨折，包括左手、右边的大腿还有小腿，另外还有一些水胸和气胸等这个症状的现象。那么院方呢就表示说，预计在今天晚些时候，等到这个病人的整个的血压以及其他的生理的征兆都比较稳定之后，再来进行这个骨折的这个修复的手术。这个医院方面还表示说，这5位患者，5位的住院患者，还有包括这1名的这个留院观察的患者，生理上目前都是算比较稳定，但主要就是心理的创伤问题，所以昨天一晚上的话，他们的这个睡眠都不是很好，基本上都没有睡着。那么目前其他病患的情况，我们也在继续等待这个看其他的医院有没有这个院方的人来出来进行介绍。另外，在此次客机坠河事故当中被救起的乘客，目前已经陆陆续续的被送往了医院。其中1名从台北回到金门的男性乘客，向他的家属讲述了死里逃生的经过。躺在担架上，双眼紧闭，头部、手部到处擦伤流血。到院时意识模糊，经过急救，幸运捡回一命。他是陈明洲，为了回金门洽公，临时候补上最后一个机位，没有想到竟然搭上了失事班机。他原来是18B， 可是他说换到17的另外一侧，所以他飞机下去的时候他是斜的，所以另外他原先坐的那一侧其实应该是都淹在水里，那他这边其实已经淹到他没有办法呼吸，然后可是因为受伤，所以安全带打不开。陈明忠的太太秀出老公在登机前赖给他的讯息，说有搭上10点45分的班机。当飞机失事的消息传出，陈太太急着到处找人，好在老公在登机后临时从原本的座位换到对面的第17排座位，才幸运捡回一命，不然水翼淹进机舱，陈明忠连逃都没有办法逃。他只有说他觉得他应该已经不行了，可是他就觉得他要看，可是他就说有人来帮他解开，所以他就说还好还活着，还好在危急时有人伸出援手，陈明忠才有机会逃生。出身金门的他今年52岁，从台北自来水公司退休后，自己在做消防检查和土地仲介的工作，几乎每2个礼拜就会独自搭机往返台北金门。
而在这架复兴航空客机坠河的过程当中，机翼撞到了正在高架桥上行驶的一辆出租汽车，造成汽车司机和一名乘客受伤。据台湾媒体昨天晚上了解到的情况，受伤较重的出租汽车司机目前生命体征良好。被复兴航空班机撞烂的计程车已经被拖到环东大道桥下的路边。可以看到引擎盖整个凹陷，车头的框架也被撞到变形，挡风玻璃和车窗完全碎裂，而安全气囊也弹了出来。座椅上还可以看到散落着派遣系统的线路和车子的内装，损坏的相当严重。复兴航空 B2286班机掠过台北环东大道上方。